先来谈谈水。如果地球上的水突然消失，首先宇航员将会看到一个丑陋的土地，哈哈哈，坑比月球表面可怕。然后大多数动物，特别是哺乳动物，立即干涸。是的，瞬间。你仍然渴望，充满渴望和梦想。昆虫和鸟类像标本一样生活，整个海洋系统很快就死了，细菌和真菌应该能够缓解一段时间并再次消失。但是有一种非常强大的生物，水熊蠕虫，是地球上最直接的硬汉。这种只有 1.2 毫米长的昆虫可以通过自动脱水并进入冰冻状态来承受地球上最恶劣的环境。氧气消失如何？白天的天空将是黑色的，在太阳光到达地球表面之前，它会与大气中的灰尘、氧气分子和其他杂质相碰撞，有些光线反射，所以天空看起来很亮。没有氧气意味着更少的粒子与光线相撞，所以天空是黑暗的，并且接近黑色。最后来自太阳的光线会到达地球表面，但它看起来像来自点光源的光线，而不是我们通常看到的太阳光线。外壳会粉碎，地壳中的氧含量高达 45%， 这是地壳中最大的元素。因此如果没有这个最大的构成，我们脚下的土地就会崩溃，我们会自由地跌倒，每个人都会被晒伤。臭氧吸收大部分有害的紫外线，并阻止它们到达地球的对流层。臭氧完全由氧分子组成了一个臭氧分子，由三个氧原子组成，所以没有氧气，人类就像生活在烤面包机中一样。人类的耳膜会爆裂，如果没有氧气，我们会立即失去约21%的气压，这与跳入近2000米深的海底相似。这可能导致耳膜无法适应压力，导致气压伤，只由于耳部和周围环境的压力不准确而对耳膜造成损伤。气压伤通常是由于气压的突然变化，例如深海潜水或空中旅行，会感到耳膜肿胀和疼痛。如果没有氧气，我们都会受到气压伤害，并且严重的耳膜可能会爆炸，因此听力会受到严重伤害。调教代沟，小学语文器官连词填空，他牺牲生命，出卖组织。60后甜宁可吃不起70后甜害怕，所以80后甜与其不如90后甜起始，吃要00后甜白饭忘了评论。这几个回答分别剥削了60后的无畏、70后的无奈、80后的罪恶、90后的背叛、00后的呆萌。这不叫代沟，这叫没法玩了。02考试的后果，老师问小明，如果你考试不及格，你的父母会怎么对待你？如果是60分以下，是男女混合双答。03十分简单某卷上理化课，老师宣布下节课要小考，小明紧张的立即举手问老师会不会考得很难，老师只说了一句十分简单，乐得大家拍手叫好。可是考完后每个人都考得惨不忍睹，怎么会简单呢？于是小明就问了老师，只听老师说俄克莫说错了，十分简单，剩下90分很难。04饺子被几何课上，老师正提问16号学生，您就教了俄这次吧。老师，这篇论文是俄6年前写的。学生，啊对不起。老师，俄是先并不。老师，不外俄还是决定给你优秀。学生，谢谢老师，可这是为什么？老师，当时俄的导师只给了俄及格，可俄一直认为俄的这篇论文应该的优秀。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